进到这里面来的会像这样，好，会像这样的。那这里面您看到这里，虽然这个目前没有中文啊，不过没有什么关系。Device 就是从抓您的那个网络摄影机，啊，不是这样，就是 Webcam 的部分。那这个是网络摄影机，好，网络摄影。那我们现在主要一般还是用荧幕嘛，好，好。那进来之后，通常我会稍微调整几个地方，调整几个地方。第一个就是说它存档的位置。存档位置它预设会放在我的文件夹里面，而且会自动就把你存进去。那我会比较希望说它在存档的时候可以问我一下要什么档案名称，这样我比较好控制。所以我会到这个选项这个地方，在这里选项这个地方，你把它打开按一下，然后建立老师，如果您是用 notebook 上还是用 PC 都没有关系，但是可以的话哈，您尽量不要用那个内建的麦克风，或者是买那种小的那个，就直接接到我们那个音效卡上的，因为那个录下来的品质真的很差，而且有些时候您会发现声音根本没录到，就是你没有选好，所以我会比较建议老师挑这个，挑这种比较好的 Webcam。其实这个我不是要拿来录我的画面的，是我拿来当做麦克风用。因为我买的这个是免 driver 的，插上去就可以用，那而且收音效果会好很多。好，你如果用一般我们外面买那种比较便宜那个麦克风，有些时候常常有时候我们不小心拉到的，然后那个线拉到的，那或者是没有弄好，其实那个录音的大小声会差很大，而且不同电脑你的音效卡那个差非常多。那我用这个我可以比较确保我的品质，虽然多带一个东西，好，但是会效果比较好一点。哎，这是跟大家稍微说明一下。好，您看到这里哈，这里有一个 output 有没有？哎，对了，刚刚录音的话，如果您有另外外接麦克风，这里可以选，有没有？我现在就用 USB 的麦克风，好 ，USB 麦克风。那输出的在这边，预设它是用这个选项，这里直接存到有没有？直接存到，我会告诉他，请他存档的时候提醒我一下，就会跳一个存档的画面出来给我，而且它是先存档再录。我们有些那个录影软体是先录了，再结束的时候再存档，但是我会比较建议先存档再录。我介绍这两个都是先存档再录，他们这样的优点会比较好，好，会比较好一点哈。因为有些时候你万一电脑宕机了怎么办？你刚录的都完了，好，所以我会比较建议是先存档再来录哈，会比较 OK。好，那所以你把这个改一下，如果您的预设值不想要放在它的里面，你就这个地方改掉就好了。好，就是这个地方哈，你可以直接改我要录在哪里。那么它也可以边录边抓荧幕上的画面，荧幕上的画面哦，那是在这个 Snapshot 这个里面。啊，这个先不管它。另外一个我会改的是在它的快速键，快速键它预设呢没有我这么多个，它主要就是这两个。主要就是这个 F10 跟 F9 录跟停。可是因为以我电脑教学来讲的话，我常常会怎么样，做到一半还没，这个主题还没讲完，是不是要换大家操作一下，所以先暂停一下。那所以我会把这个暂停把它加进来，好，暂停加进来。所以如果您有需要的话呢，您可以从这边增加一个快速键，这里就有一个暂停，有没有 pause 暂停。好，那 stop 啊，这个跟开始录，这应该就没有问题。哎，大致上您透过这样调整之后呢，应该待会再录就会比较方便一点。那我先把画面还给老师，您先录看看，看看那个效果如何。等一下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怎么加这个文字，好，加那个文字进去。来，我把画面还给您。刚刚老师呢有注意到你们预设录下来是不是都是 AVI， 对不对？ AVI 可是档案很小，为什么？今天不管你用，你如果用的是这里的，您看一下，您用的是 AVI 也好，用的是 MP4 或 MOV， 这几个他们都有，都可以用一个那个 H.264 这种编码。老师有听过 H.264 吗？没有，但是您也有听过那个 Full HD 对不对？哎，像这个是苹果的，好，苹果的。所以您看一下在这边 encode option 有没有发现它的编码叫 H.264，
你用这个的，它档案会很小，而且品质又很好。你如果是切成其他就没有，比如说 MP4， 那就很抱歉。虽然 MP4 也是网络上很流行的格式，可是 MP4 的品质录下来就没办法那么好。哦，或者说，比如说你用的什么 Flash 啦，比如说你用的 FLV， 它这里面啊 FLV 有。你如果用的是像微软的 WMV， 拍这里面就没有，有没有？这几个格式我都试过，只有 H.264 品质最好，档案最小。好，所以这个呢，应该大家会比较 OK 一点。所以虽然你即使是用 AVI， 但是它还有这个，有没有？这样的话你录下来就没关系。当然，如果你有需要再转换成其他格式，你可以用别的软体再做一个转换，这样也都 OK。好，一般我现在录都是直接录成 MP4 比较方便一点，好，比较方便。档案大小是真的差不多了，啊，因为我们编码的关系已经都用这个了嘛。好，那么如果您都做好了，假设您没有改过它的就是输出的那个位置的话，其实您可以直接从这里来，这里是不是有叫 recording？ 它会帮你把你曾经录过的 list 在这里，也就是我的文件夹里面的。那你再来这边去决定说我要到底要另存还是要抠到别的地方。好，但是如果你有改过，这边就不会出现了。好，这边就不会出现，这是给各位参考一下。那么我们看一下右手边，我在萤幕上不是会有这个吗？对不对？这个呢是它上面可以加上所谓的文字的说明。好，你可以从这边设定字型啊，甚至背景的颜色。那么重点在这里，因为我们有些时候我们要抓什么？抓时间，或是抓那个录影的长度。像我之前用的这一套就比较方便一点，我用之前这一套就比较方便哈，您看哦。你看，我把它先停一下。